用放卢拉鸽子来换七国集团 C 位，泽连斯基这笔交易是亏大了。各位好，欢迎来到康讯说。这一些人呢，喜欢在立下约定之后，又在最后关头爽约，这种不守诚信的行为，那通常就被称为放鸽子，深受大众的厌恶，但是又是生活当中很常见的。可谁能想到，在国与国之间的交往当中，也会出现放鸽子这种毫无底线的行为？关于这一点，那相信巴西总统卢拉是深有体会。据媒体报道，巴西总统卢拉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原本是约好了在广岛举行的七国集团峰会的过程当中举行一次面对面的交谈。可是令人意外的是，虽然双方都在广岛，但是泽连斯基却放了卢拉的鸽子。最后呢，卢拉与越南总理进行了一次交谈，令卢拉十分生气的是，直到他交谈结束，泽连斯基都没有露面。泽连斯基为什么要放卢拉的鸽子呢？这很有可能是在向对方表达不满。据悉，在前一天的会议上，各国领导人都曾经起身迎接了泽连斯基，只唯独卢拉一人是低头坐着，没有任何反应。同时，卢拉也不止一次表示了巴西的中立态度，拒绝跟随西方向乌克兰提供武器和资金。他的这一系列的举动很有可能是引发了泽连斯基的不满，因此才做出了爽约的举动。有分析认为，泽连斯基不尊重卢拉的行为背后很有可能有西方国家的支持。有媒体就分析，卢拉没有起身欢迎泽连斯基的举动，实际上呢是在向其他国家表明，巴西不会遵守北约国家强加的自动结盟。那这一点或许让西方国家十分的反感，于是他们联合乌克兰是给了巴西总统一个下马威呀。值得注意的是，在与七国集团举行的会议当中，泽连斯基居然是站在了 C 位，比美国总统拜登以及东道主岸田文雄还要居中。这按理说吧，这 G7 领导人的中心位置，这怎么都不会让给泽连斯基吧？那可能这就是用放卢拉鸽子换来的结果。那在分析人士看来，表面上来看，站在 C 位的泽连斯基吸引了全世界的目光，极大地提升了乌克兰的国际影响力。但是实际上，泽连斯基在放了卢拉鸽子之后，已经彻底关上了乌克兰和平的大门了。要知道，这巴西是为数不多的几个真正站在中立的角度去努力促进俄乌达成和解的国家，这一点跟这次参会的大部分国家有着本质上的区别。可是巴西的一片真诚却换来乌克兰的无视，甚至在爽约之后，泽连斯基还一度用卢拉肯定很失望来调侃对方。看到乌克兰用这种方式去回应巴西，将来还会有国家真心实意去帮助基辅寻求和平吗？那从长远来看，泽连斯基这笔交易那是亏大了，他的这种行为已经给乌克兰彻底扣上了一顶言而无信的帽子。好了，本期节目就进行到这儿，欢迎点赞转发，留下您的精彩评论。